大家期待的王牌终于开播，可风评却被喷惨。王牌一直是大家最喜爱的综艺之一，节目中常驻嘉宾沈腾贾玲给无数人带来欢乐，可近期开播后，网友却纷纷吐槽沈腾贾玲再也没有抖出搞笑的包袱，难道真是两人的原因才被骂惨？答案显然不是，这两期都是宣传正能量的东西，以至于游戏互动很少，这也使得沈腾和贾玲可发挥的空间有限，很多正能力的事情都不适合去抖包袱，只能严肃去对待，这也使得整期节目看下来都有点不像搞笑综艺了。节目组除了牺牲很多搞笑的游戏环节之外，甚至连飞行嘉宾的镜头全都剪掉了，上期飞行嘉宾谭松韵的镜头真是少得可怜，以至于网友纷纷看完节目对谭松韵记忆点根本没有，如果不是因为谭松韵跳了净土上了热搜，估计谭松韵上王牌都上了个寂寞，网友更是纷纷吐槽吴彤为什么要把这么好的一个节目剪没。吴彤也火速做出回应，主要意思就是和主题不搭，表面上看确实如此，可实际呢全是借口，100分钟的节目怎么挤不出谭松韵62秒的舞蹈，其实最后投票环节浪费的时间真的可以删减，不管怎么说王牌被骂锅真的应该吴彤来背。